相互扶持，我们都会勇敢，因为我的老公，宝贝的爸爸，你是英雄。将来我会告诉宝贝们，爸爸已经成为天上最璀璨的那颗星，会永远照亮我们，陪伴我们，成为正义的小天使。殉职，此资今世追敬为二线三星组长职务，李斌请见杯。扬旗，副旗，门前行不伶俐。向灵前行鞠躬礼，请脱帽，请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。我想对中心说的话，过去的十几天，我犹如过了十几年。从前的等候再久，你总还是会有下棋未来的一刻。而当我发现为你留门的那盏灯光再没能把它熄灭，才惊觉我这次等待的再无归期。记得你说我们的家让你有归属感，让你感觉放松，让你在疲惫的工作下仍然能坚持不懈。记得你说就快了，明年你计划申请转任内勤，想要我们一家大两口小两口能天天腻在一起享受甜蜜滋味。你高大的身材和刚出生的儿宝贝让我们的床略显拥挤，我心想让你回家能好好睡觉。九月底才刚好的大床等你回来，不成想你竟已往西方极乐世界而去。你喜欢孩子，原本我只想要生一个宝宝，那你希望是两个。也幸好我听你的话，宝贝俩能彼此相互陪伴成长。每每看到长得像你的他们，依稀感觉像是你还在身边陪伴着我。你是妥妥的女儿，每次你看宝贝俩的眼神、笑容和满满的爱，简直让我羡慕嫉妒。那你别放心，我会把宝贝俩照顾好。到母亲父子一打二的生活肯定不容易，但宝贝们也会陪伴我，我们会相互扶持，我们都会勇敢，因为我的老公，宝贝的爸爸，你是英雄。将来我会告诉宝贝们，爸爸已经成为天上最璀璨的那颗星，会永远照亮我们，陪伴我们，成为正义的小天使。警察们，说句你们辛苦了。
透过警眷，你们也辛苦了，愿大家出入平安，谢谢。这一孤魂永远怀念，这一纸片献给永远的一生，古俗照刘松心先生。那么接下来将再观看一段影片，而这段影片将要献给爱护着中心、支持着中心的各位长官、同僚、好友们，一片请播放。各位长官、中义姐妹们，中心很抱歉无法带大家一起参加。大哥，拜托一下好不好？拜托一下好不好？但我知道你们一定会很开心，完成守护这样的任务，跟我们捍卫着这片土地，伸张正义。记得刚加入团队时，学长告诉我，当警察是一份使命，不仅是保护我们的家人，也是保护每一个无辜的生命。我一直铭记这句话，把它当作我的信仰。那一天，我紧抓着他的手放，直到他放过的那一刻，我都没有犹豫。我知道，如果放过他，可能会有其他无辜市民受伤，或许真的忘了之前，因为我相信这是我们的责任，更相信正义最终会战胜邪恶。对不起。这次为人的社会，到我很荣幸能在这条路上尽到自己的责任。清水组的兄弟们，我们一起度过了无数不眠之夜，一起蹲点守候打击犯罪，在公寓中守护着这座城市的治安。我们也成为破案的帮屋，也是在打击罪犯的行动过程中相互打气。但现在我无法带大家并肩作战打击犯罪了。在我选择当警察那天起，就了解会有这样的风险，但我无悔也无怨。也请大家不要为我感到伤心与难过，我相信你们会继续为我留下这份未了的责任，继续守护这座城市，守护我的家园。我一直坚信，我们所做的每件事情都是有意义的。当我们抓捕每一个罪犯，破获的每件案件，都是在救赎更多的无辜民众，生命及保护着他们的财产。虽然我离开了，但我们坚信大家会继续完成这份维护治安的使命，保护市民的安全与财产，让更多的人免于伤害，生活于恐惧中。继续延伸正义的展现，保护市民。在这里，我想向每一位曾经支持过、指导过我的长官及战友，衷深感谢，感谢大家给我这个机会，成为打击犯罪的警察，成为一位真正守护正义的使者。我很荣幸的在与你们并肩作战支持你，让我们是这份永远保护好的荣耀。最后，请大家替我向我家人深深抱歉，告诉我爸妈我的不孝，让他们白发人送黑发人，没办法尽孝到他们身亡。告诉我的太太，当时结婚时对他的承诺要照顾他一辈子，我所以呢，我永远记得他甜美的笑容以及我们一起出游的快乐情景，请原谅我自私的离开，来生再续前缘，不要忘了我。最后请告诉我的女儿，我是为了守护市民而离开的，虽然有爸妈的不舍，但这也是不得已的结果。记住，在未来的日子要好好生活，快乐的成长，我会永远守护在他们身边，陪他们成长。我的长官好友及战友们，愿你们每一位都能平安归来，正义不灭，警察精神不灭。最后祝福我在清水所的兄弟们，我的任务虽然已经结束，但你们的任务仍然在继续中。新北的治安还要靠大家一起打拼，警察是一个团队，一个 team， 大家继续共同克服困难及挑战，完成市民所托，继续守护这个社会。虽然会离开大家，但我的精神意念与大家同在，请大家继续帮我完成我守护市民的责任心愿。感谢大家，我去休息了。